叫你们来呢，就是想把你们从忙碌的工作节奏里带过来。康辉本来说不来了，到最后我这是死磕。我说八号经理有个什么安排？九号有个重要的冬奥会的活动，十号是他基金的公益活动。八号是他基金的活动。八号是他基金的活动，就是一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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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磕，到最后终于十一号这一天是可以的。把这四位凑到一块儿真的太难了，太难太难。如果让你们认真的生活一天，你们会用这一天干嘛？陪孩子。今天我们也把思思的两个孩子接到了现场，来，我们掌声欢迎他们。欢迎，不要老进入工作状态，真的。像你问到这个问题，我就在想，我说我现在特别不会放松，觉得我会需要用一天的时间来让自己真正的放松下来。今天我要让他们四个彻底放松下来，不要再去管工作，不要再去想录像，自生活一天。我呢？你不用问了，我太了解你了。好，你唯一的心愿就是跟我在一起，就不用想了啊，不用再想别的了。答应我一件事情，来你好生活，我们认真的好好生活，好不好？这就是我和他们四个人的契约，好不好？好，开始，加油，跟我走，走。今天撒开了，说什么都行，正式开始美好的一天。